大家好，我是阿明。那今天呢，在你继续往下看这支影片之前呢，邀请你帮我频道按个订阅。我会在这个频道分享很多如何在家就做出好吃的料理。这些好吃的料理呢，还可以让你越吃越瘦。OK， 那今天呢，我们的主题呢，不是做这个蛋白质料理，而是做这个噔噔辛拉面炒饭。我自己是这么想的啦，如果有一个方式可以让我一直吃又不变胖，这是我的梦想，因为我想要拥有好身材，所以呢，很多的时候我都是以我的蛋白质摄取量去考量我的每一餐。但是偶尔我们也会遇到聚餐，偶尔我们也想吃些好吃的。那今天呢，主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最近在网络上蛮夯的这个辛拉面炒饭。我今天要来试做这个炒饭，然后呢，看看发表一下我对于这个炒饭的感想，因为在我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，就是在我脑袋里面有一个冲击的，所以我才很想要试试看这个炒饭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来做这个炒饭喽。这个炒饭简单到不能再简单了。好，好，我看网络上的做法呢，这个泡面呢，它的水分不能太多，水已经滚了，就直接往里面，据说只能泡个1/3的样子，因为这个面不能太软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是耐心的等待。然后我们需要今天用到的这个饭。好了，那在等待这个面呢，应该已经够软了，所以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去炒饭了。我好期待哦！对于一般的炒饭呢，油一定要多啊，这是灵魂。这个饭我放的有点多天了，所以很干很硬，然后需要一点时间让它散开。那这个饭是我上一次煮饭的时候前几天留下来的。好，因为我家里的这个炉子这个火啊，它跟餐厅的火差实在太多了，所以我每次在炒饭的时候呢，我都不会先把这个鸡蛋下去，原因是它的火力有点不足，所以这样没办法让这个蛋呢有一个很香，并且可以快速包覆这个饭的效果。所以呢，我后来呢在家炒饭呢，我都先把这个饭压上，再加这个蛋，去弥补这个火力上的不足，这样呢，我才可以确保我的蛋是都有包覆着饭。饭要粒粒分开，还要沾着蛋，黑蛋炒饭。好，那蛋已经闻到蛋的香气了。所以我后来在家都是用这样的方法，因为火真的实在没有足够的这个火力。好了，接下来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灵魂了。哇哦，哇哦，看起来是可以的，要快速。看起来是好了，所以呢，接下来呢，我就要做一件我在网络上都看人家做的这个事情，好想要玩玩看。
好了，最神奇的时刻来了。做，我怕它会倒，其实。哇，太过瘾了啦！它居然没有倒轻松。那我对于这个泡面炒饭呢，我觉得还蛮特别的，就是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全新的这个冲撞，在我的这个脑袋里面从来没有尝试过可以把面跟饭结合在一起，所以呢，对我来说是蛮新鲜的。然后它的味道也不差，因为我觉得最大的优势是我们不用去考虑这个炒饭它的调味了，就是直接用这个泡面里面的这个调味刀调好。它真的不差，大家可以尝试一下。OK， 偶尔来个这些蛮创新的料理，也是蛮有新鲜感的。OK， 那今天呢，影片就到这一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呢，欢迎你按赞、订阅跟分享。我每周都会去更新我这个料理的影片，让人们多了解我这个蛋白质料理可以怎么做，然后让自己在平常的饮食里面就可以多摄取到这个蛋白质。OK， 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一次影片见，拜拜。